近20年来，凯博一直致力于开发高端的 CNC 加工设备。那目前已经出货了将近1万台的设备，那坐落在全世界的超级工厂当中。不管是在电子业、运输业、能源探勘或者是航空业，将近5000多个客户都有我们的设备生意。目前发现一个新的市场趋势，就是客户期待一个更加智慧化、互联互通的解决方案。那也希望他们的操作的设备能够跟操作员进行沟通，显示目前的加工状况。客户希望他们的设备能够跟机械手、自动化仓储系统或者是其他的自动化设备做连接，那也能够具备有自我检测的能力，那提前预知操作员什么时候应该更换或保养他们的零件。我们正处在工业互联网的时代，透过与施耐德合作机械云的功能，我们实现了设备管理监测的新方法。透过施耐德机械学习功能，我们开发了刀具磨耗侦测系统。这个系统可以同时监控多个主轴，并监控目前的刀具磨耗状况，通知操作员什么时候应该是更换刀具的最佳时机，那保证他们的加工效率跟品质，也让客户的满意度大幅的提升。总体而言，施耐德的机械云为我们的凯博的产品提供了显著的附加价值。那我们也持续的跟施耐德保持合作，我们开发了一个智慧送药盘系统。那这个系统很多客户都对它保持了高度的兴趣。那我们也期待未来跟施耐德继续保持密切的合作，为我们的客户开发更多有效率的产品。